老婆，来个八爪鱼。哇，你就做这么大大长腿啊？只要你喜欢吃，我每天我都做给你吃。嗯，太香了。老板，老板，先别吃了。听说你家海鲜很实惠，赶紧给我来100块钱的。姐，你要100块钱呢？你家冰箱能放得下？100块钱不就那几包海鲜吗？在咱们家一样都用不了，青铜买到满满一大箱子。老婆，先别吃了，给大姐好好介绍一下。大姐啊，太香了，给您介绍介绍啊。来，大姐，这是我们家的扇贝肉，三包大个海带黄扇贝肉。三包的鱿鱼脖，每包400克，再来上2袋的深海章鱼须，2包花甲肉，还有2袋这样的蛏王肉呢，这满满一大箱子，我等一下，12包。今天给咱点红线哥姐再送2包肉。那行，哥姐买不买没关系，给咱点个小红心，满满一大箱，一共14包，只需要99还包邮呢。